换了新相机，拍视频清晰多了。大家换新后，旧的设备都怎么处理？我推荐换剪子、换菜刀、换不锈钢盆。大家好，我是知青，今天来点大家想看的东西。说实话，我之前拍摄的视频基本都没什么流量，其中我感觉很大一部分原因都是因为我的视频过于清朝画质了。毕竟我拍视频的设备都是5年前刚开始发展 5G 时的手机，算起来也是个清朝老兵了。所以今天就开箱一套能跟得上时代的新设备，大家可以先猜一下是什么东西。本素材拍摄于2025年9月份，奈何主播是懒狗，现在才想起来剪。如今 Action 6都出了，现在买 Action 4简直49年入国军。不过二手还是可以考虑的，所以不妨碍大伙继续看这个垃圾老开箱。这其实是我第一次拍这种类型的开箱视频吧，拍的不好还请大家多见谅一下。我还好不容易找了一个纸手机的架子，终于不是杨过开箱了，要多难受有多难受。当当当当，大家猜到了吗？没错，就是最近特别火热的 Action 4，并非最近，也并非火热。2000多的 Action 4，我嗤之以鼻。1364的 Action 4啊，真香！因为我看好多人的海鲜平台挂二手都要1500以上，建议直接当传家宝了。拼多多110补贴再减个券能做到特别低。然而26年的现在，价格已经跌到1000元以下了。这里写了要不间断的录视频，所以咱们接下来就一镜到底。这个包装还是挺简单精美的。高情商、低碳环保，低情商、节省成本。里边大概就是长这个样子，这个应该就是相机的本体，全新未拆封未激活的。比我想象的其实要大那么一点儿，哎，但是它这里为什么有手印呢？是我刚蹭上去的吗？但是要比我想象的轻一点。看一眼镜头，应该是没有灰尘。这是向下拉吗？哎呀，没见过世面，没见过世面，都不会用。充电口和放卡的地方，正面就是这样的，真帅。再看一下配件，哇，还有干燥剂呢。防止小孩误食。贴纸，这是配件盒，一个兔笼，这里面装的东西好像还挺多的。这是镜头保护盖吗？一块电池，
好像是个支架的底座吧。这是磁吸底座，感觉装上这个兔笼之后又大了一圈儿。但是新手期我觉得还是带上比较好，带上更安全，不带有危险。手动变黄相机，啊哈哈，我不干净了。说明书无关紧要的东西，随手一扔。网上的视频教程不香吗？别急，他一会儿就会灰头土脸的捡回去了。好了，盒子里大概就是这些东西。其实我还顺便买了一些其他的配件，比如说像这个磁吸的挂绳，一会儿试一下好不好用。因为我想拍那种第一人称的 vlog 吧。还有就是一个快充的充电盒，但它这个质感说实话比我想象的要差很多，就是不知道这个电池耐不耐用。它这个电池说是Action 5 Pro 和 Action 4通用的，而且比它原厂带的电池要大那么一点点，就是2100毫安的。但这个充电盒我说实话质感有一点点差，这个塑料的。好了，大概就是这些东西。最后让我们再看一眼这个精美的小相机，还挺精致的。其实我还是相比 Action 5还是更喜欢 Action 4一点，因为我不太喜欢 Action 5它镜头那儿有一个红圈，就感觉有点显眼。Action 4吧稍微低调一点，而且尺寸好像比 Action 5还要小那么一圈，不过带上兔笼都一样。好吧，原谅我没见过世面的样子，研究了半天也没搞懂具体怎么用，还是灰溜溜的把这张说明书捡了回来。大概知道了，应该是先搬开这里，然后这里是放电池和储存卡的地方。这个 TF 卡我买的是闪迪的红黑卡，这是一张高速卡 256G 的，也够我用了，可以拍 4K 的视频。反正买卡，就认准这个 A1U3V30 这个标准应该都可以。内存卡上面的圈指的是每秒最低读写速度，高速卡一般用 U 来表示，比如 U1 和 U3。分别表示最低读写10兆每秒和30兆每秒 ，V30 和 V60 则表示最低读写30兆每秒和60兆每秒。再看 SXC， 与之对应的是 SD 以及 SHC。SD 表示容量最大2GB，SHC 表示容量最大32GB，SSC 表示容量最大2TB。最后就是这个 A2， 这个对应的标准还有 A1， 主要就是区别小文件读写的。A1 是1500 IOPS 的随机读与500 IOPS 的随机写 ，A2 则是4000 IOPS 的随机读与2000 IOPS 的随机写，可见也是数越大标准越高。然后电池的话，咱们先用它这个原厂的，还保险一点。对准这个卡位，然后摁进去。好，最后咱们长按这个开机键，好，它显示我们需要激活，但是这个激活之后好像就是彻底退不了了。咱们先试用一次，其实我刚才已经试用过一次了，拍的还是蛮清晰的，可以看一下我的电脑桌面，这是1080P，刚开机是1080P 30帧，
2.7K 和4K， 它这个声音还挺清脆的。可以看一下效果，我肉眼看还是挺清楚的。至少比我那个清朝老手机要强得多，希望出片也能有一样的质感。然后就是这个相机的一些功能，这里可以看到电量，然后这里是在这个分辨率下，储存卡能录多长时间。然后因为我这是一张新卡，所以里面没有文件。这里可以调节专业模式，还可以调这个焦距，然后是拍照、视频、慢动作和延时摄影。还是视频用的多一点嘛，我感觉我。哎，哦，大概就是这个效果，肉眼看还是挺清楚的。这里咱们用它来拍一段，到时候看一下这个具体的成片效果。这是我的主机。然后预览的话，应该是在这里预览。到时候看一下这个具体的成片效果。好了，我现在已经关机了，感觉应该是没什么问题，那我就激活了一下，咱们一会儿再见。等我把这个相机玩明白了，我再给你们分享。大家也可以给主播点点关注，这可能是最小白、最新人的测评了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后续。以下就是试用时拍摄的直出画面，无任何后期处理，可以明显看出比我用手机录的这个开箱视频要清晰不少。到时候看一下这个具体的成片效果。这是我的主机。嗨，后续来了，欢迎大家从25年穿越回26年。这个相机呢使用了大半年，现在来浅谈一下我个人的使用体验。因为一些事情确实摆烂了几个月，素材没少拍，但是一直没什么动力去剪，后续肯定都会剪出来。回归正题，这个大疆 Action 4在我目前用下来没出现过什么问题。先说优点，拍摄的画面比较清晰，最高可以拍 4K 120帧。素材的读写速度在相机里也算比较快的一档了。
可以支持长时间录制，可能是因为我在北方目前没遇到过过热关机的情况，而且我有2块电池，一次最长可以录4到5个小时。至于缺点，我目前只发现了一个，就是它有一个快速录制的功能，就是像现在这样完全关机的状态，然后你短按一下录制键，它会立即开始录制。但是这个功能不是那么的好用，它偶尔会出现那种录制不上，或者是录完了你再去查看素材的时候发现文件损毁，这点其实还挺严重的。我目前遇到过1、2次，不过网上也有就是相对应的补救办法，还算可以接受吧，毕竟这种功能它更倾向于应急和抓拍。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我相机的一些设置参数，其实都是去看一些专业的博主他们自己的参数，然后抄过来的，但我觉得还算好用。我向下滑，这是它的一个控制面板，然后这儿是可以自定义模式，然后我就是只设置了2个 C1 和 C2，然后这儿是提示音的这个设置，这里调节亮度，然后是设置，我默认的拍摄是 C1，这里说一下，大家尽量选 H1VC，因为它在码率跟兼容性方面是做的比较平衡的。这里是可以连接大疆的无线麦克，但是我没有。网格的话，可以开也可以不开。打开网格之后，它的画面就变成了这样，方便于你找屏，让画面不这么歪。其实大多数功能大家都可以点一点看一看，比如说这个方向锁定啊、锁屏啊，还有语音。当然我语音是关的，因为它这个语音识别其实不是那么好用。这个是控制前屏的，它可以改变前屏的尺寸。回到主界面，右上角是电量，左上角是能录制的时长，这个是素材库，你拍摄的素材都可以在这里找到。然后左下角可以切换模式。当然你短按电源键的话，也可以快捷切换。底下这里是可以换分辨率和帧率。右上角可以选增稳的模式，平常记录的话可以选超强增稳，如果是运动可以选超强增稳 RS 加，但是这个 RS 加的话会裁切掉一部分画面。这个抗闪烁的话，像最低的是25，后面还有50，它也是抗闪烁的。闪烁就是你拍某些灯的时候，它会有频闪，一闪一闪的。然后你选择对应的帧率的话，它就不会闪的那么厉害。像我一般就选25。当然，因为你这个帧率越大的，如果你要拍4K，你帧率越大的话，它最后内存也会越来越大。右下角是调，长按之后是可以调焦距。然后我自定义的2个模式 C1 跟 C2 其实只有一点不一样，你像它们的曝光、白平衡我都是选择的自动的。曝光这里是正 0.3 UV，100到6400自动。然后视角是标准，就是这个色彩这里不一样。C2 是 D-Log， 然后 C1 就是普通的施比特。为什么设置这2个呢？因为你选了普通色彩，它才会把这个低光增强打开，它适合拍一些夜景灯光较弱的情况下。然后如果你是有一点后期的话，
你就可以用 C2，就是 D-Log， 它会把你的低光增强关掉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灰片。用肉眼就能明显分辨二者的区别。这是 C1 的原生，这是 C2， 可以看到画面明显的暗淡下来了。但是如果你有后期的能力，加上一些大疆官方的 LUS 或者自己手动调色的话，最终呈现出的色彩会比原生的会更加鲜艳。如果只是图省事儿的话，那原生的就足够用了。不过我也会把大疆官方的 LUS 放在评论区，大家可以按需自取。最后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买的一些配件，说多不多，说少也不少吧。其实就是差上文具多，他自己不好意思承认。同时我也会把相应的价格贴在旁边供大家参考。首先就是这个相机的本体，它的镜头还有前屏后屏我都是贴了膜的，一方面起到一些心理上的保护作用，另一方面确实能防止一些小的刮蹭吧。其次就是这个兔笼，我直接用的就是原厂赠送这个工程塑料的，我觉得它已经完全够用了，非常的简洁，结实。因为我之前其实把相机摔到地上过一次，在这个位置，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清，有这么一点小磕碰吧。但是摔到地上之后，相机这个本体完全没有任何损伤。然后这个相机四面的这个散热做的也不错。然后市面上有那种全金属的，质感更好的一些兔笼，一开始我也准备买，但是后面觉得没什么必要。那种金属兔笼对比原厂的唯一优势就是它支持快拆，你不用把兔笼完全拆下来就可以打开卡槽或者是电源仓，但它会比原厂的兔笼增加很多的重量。你像这个原厂的兔笼，佩戴上之后，包括你相机里本身就有电池，那么它的重量就已经来到了181克左右。如果你换上金属的兔笼，那它会像一个小秤砣一样，特别的坠手。然后是内存卡，前面说过了，我买的是闪迪 256G 高速红黑卡，在二手平台上买的。因为目前存储的价格大家懂的都懂，实际上 256G 已经可以满足绝大多数人的使用需要了。比如说你要录 4K 60帧的视频，平均每个视频2分钟吧，你也可以录50个左右，完全足够用了。然后里面的这个电池我有2块，这一块是个原厂的，另一块在这里，在这个充电盒。这个电池是和充电盒在一个商家购入的，这个可以重点说一下，它这个充电盒的质量是真的不怎么样，就是纯的大塑料。但这个电池目前使用起来没什么问题，和原厂的差不多，甚至毫安数比原厂的还要大一点。但是这个充电盒的话，质量是真的不怎么样，因为它充电有的时候明明充满了，结果这里显示的还是红灯，你需要给它断连一下，它才会变绿。所以这个就不做推荐了，大家看情况去购买吧。相机设置好了，想带出去拍照肯定还需要一个摄影包。那么这一个摄影包很小一个，但是它其实挺能装的。你像这个带着兔笼的相机，可以直接放到它这个槽里，当然是原厂的，其他的不能保证，原厂的肯定可以放进去。还有之前这个电池充电盒也可以直接放进去，分在另一边。然后这里可以放一些底座呀、螺栓呀，放很多东西，它一样是可以拉上的。然后这个材质是那种偏硬的，不管是不小心摔了还是说刮蹭，里边的相机都不会受到影响。总体来说防护能力可以，然后也比较轻便。既然说到了拍摄，那最后来说一下拍摄用到的一些配件。我其实
拍摄的方式一共有3种，第一种就是这种手持的支架，第二种是这种磁吸挂脖，第三种是在自行车或者电动车车把上放置的那种骑行支架。我们先说第一种手持的支架，这个是买的幽兰子的，和这个磁吸的底座是一起买的。然后它的好处就是，它可以拿着，既可以拍第3人称，也可以拍第1人称，然后肯定比你直接手拿着相机拍要稳很多。然后是一个快拆，安装都很方便，可以这样拍横屏，也可以拍竖屏，可以拍别人也可以拍自己。然后第二呢，它可以变形成一个桌面支架支撑在桌子上，然后你就可以解放双手，拍一下自己吃饭呀，或者说在桌面上做的一些事情。再介绍我第二种拍摄方式，磁吸挂脖，这也是我最常用的一种拍摄方式。这个磁吸挂脖买的是泰讯家的，应该也是大疆的一个副厂它的吸力是非常足的，所以完全不担心它会把相机弄到地上。但是我要说，我在用这个磁吸挂绳的时候，确实把相机摔到过地上一次，不过不是这个挂绳的问题，而是这个底座的问题。所以在那之后，我就把这个磁吸挂绳做了一次爆改。首先这个底座原先是这种塑料的，然后我给换成幽兰子这种金属的了，因为之前就是这种塑料的底座，它这个爪断掉了，然后导致我的相机狠狠地摔在了地上。这个金属的换成幽兰子这个金属的爪之后，它的咬合力会更强一点。然后其次呢是这里，你像这个塑料的，它这个爪会特别的长，但你看这个金属的，它会缩短那么一截。包括这个螺栓，原先也是这样的，又黑又大又粗又长。然后你要放在这种磁吸挂脖上，它会特别的显眼，所以我给它换成这种短短的，然后内六角拧的这种螺栓。这种好处就是它可以调节松紧，然后方便你这样调节角度。然后这个的话，你拧紧之后不是很方便调节角度，但因为你挂在脖子上也不需要经常调节角度，所以说换成这样的话，它会更稳固，然后记录也会更无感，更隐蔽一点。下面给大家戴上这个磁吸挂脖来看一下效果。一般我都会把这个磁吸挡板放在衣服里面，尽量穿面料偏硬一点的衣服，效果会比较好。像我这种 T 恤其实效果不是特别好。然后装上磁吸底座之后，相机就长这个样子，你可以直接吸在身上，就可以这样录了，解放你的双手。但其实有一个小建议是，大家可以如果买了这种磁吸挂绳的话，其把相机反着录，这样会更稳定一点。不管你这样左右晃还是前后它不会有一个幅度特别大、特别剧烈的晃动。但如果是正着的话，它由于重力，它可能会这样一前一后的这么晃动，你拍出来的画面可能会没那么稳定。总结这个磁吸挂绳优缺点还是挺明显的。优点你像解放双手，沉浸式的第1人称视角记录。然后缺点的话，这个绳子是很细的，你长时间佩戴的话，肯定会对你的脖子造成不小的压力。它其实还有一种绕脖式的支架，但是那种的话，它就不像这个挂绳一样，小巧隐蔽。所以说目前还没有一种特别完美的解决方案。
包括你像这一套磁吸挂绳加相机的组合下来，重量已经到了278克，所以还是挺重的。如果真的想体验无感记录，那还是更推荐大疆 Nano 影视 Go 系列或者智能眼镜品类，毕竟 Action 系列体积重量比它们大太多了。其实这部 Action 4是我在大疆 Nano 发布会当天犹豫好久才拿下的。一方面 Nano 是新品，不太敢尝试，对比价格跳水的 Action 4确实更香。另一方面，当时我就猜想这么小的机型肯定也有弊端，根据后续消费者的反馈和博主测评也确实如此。这类体积小的机器虽然便携无感，但在续航、抗造能力、录制规格以及性价比等等方面，和同样主打运动的相机亦有差距。所谓有得必有失，就看大家在哪方面需求更强烈了。第三种拍摄模式，车把骑行支架，没什么好说的，好用，推荐。最后还是非常不好意思，这个视频确实耽搁了太久。不过还是真心希望能够帮到大家。视频制作不易，也希望大家可以多支持我一下，好让我有动力继续更新。如果你问我在这个时间节点，购入 Action 4到底值不值？我的建议是，如果你用得上，那多少钱它都值。不过真的要买，就 Action 4这个型号而言，我推荐你买二手，像我之前一样，3天打鱼2天晒网，拍完没有动力剪，或者压根没有动力去拍。那最终它只会沦为吃灰的小废物，所以大家行动起来才是最重要的。不要心血来潮就贸然入坑，然后3分钟热度。买什么相机都是不值得的。反之，如果你有一双发现美的眼睛，然后迫切想要记录的心情，那么请立刻拿上你的相机，去留下美好的回忆吧。